好，咱要先来关心的是副总统赖清德今仔日暗头带头去巴拉圭，伊会过境美国。这抓敢会甲美国的官员来互动呢？大家拢真要意。也那 AIT 美国在台协会是已经伫网络答文欢迎伊过境。赖清德是表示讲，总统是希望讲代表团这抓去呢，会当来强化台湾甲巴拉圭的感情，会当促进两国的关系。对镜头热手，副总统赖清德以蔡英文总统特使身份启程到巴拉圭参加新任总统就职的典礼。另外，伫出访进前也发表谈话。蔡英文总统特别期许代表团能够完成两大目标：第一，深化台巴两国邦谊；第二，拓展台巴两国合作，以促进两国繁荣发展。赖副总统率团启程，当地时间刚刚过境美国纽约，团出席纽约侨胞宴会，并且甲青年座谈。13暗时离开美国，加工再去到巴拉圭。期间个别会晤现任总统阿布多甲新任总统贝尼亚，也以5元宴请巴拉圭国会议长。15出席贝尼亚就职典礼，16早时离开巴拉圭，迄天下晡到美国旧金山过境。17饭店离开美国，返来台湾，全程是7天6眠。我也将透过这一次的出访，跟世界各国的领袖展开自信的交流，让国际社会了解台湾是坚持民主、自由、人权的国家。美国国务院搁再强调，赖清德过境符合台湾副总统过境的惯例。美国甲台湾非官方的关系，美国一中政策不变。罗森伯格是经由推特转发赖清德行程的文章，表示期待欢迎赖副总统过境美国。赖清德出行是坐民航机，国防部证实并无背叛飞行的任务。空军执行所谓伴飞的任务，它都有相关的一个战备规定。就我目前的理解是，这趟任务是没有伴飞的部分。另外，解放军10日开始连续3天伫东海进行军事演习，对即阵台海周边动态顺利控制住。国军继续执行战备侦备任务，利用联合情报侦查来掌握所有台海动态，准台海战备状况拢正常。记者综合报道。